哎，这是逐工拢来互恁呢？无啊，因这若用了，阮会当搁去入。啊，买倒去吧？下工来甲阮入。买倒去吧？啊，下工阮若摕这个铺，互伊下工来甲阮入吧。敢听？有啊。啊，伊偌久来发一届口罩互恁啊？伊用规堆的呢，规堆的。规堆的？嘿。啊，偌久一届？所以呢，啊，了无啦，较甲讨。无啊，我问一下吼，像恁拢住遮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若洗久要倒洗？沐浴车。下工有用沐浴车完洗。逐工吗？3工。3工。嘿。啊，几点？5点。站倒啊？伫迄个。今那个老师搁伫遐。哎，沐浴车是即马搁伫遐吗？嘿，老师搁伫遐。嘿，老师。啊，5点到几点？伊拢差不多到6点半、7点遐有转去。啊，伊图书馆地下室遐吗？下底遐？嘿嘿嘿嘿，啊，就囥出。啊，就去，你就看到老师的沐浴车伫遐。3工洗一届就对啊。无啦，拜一、拜二、拜三啦。哦，3工会当洗，啊，其他时间呢？啊，其他时间你用倒洗？公共厕所。哎啊，啊，若食饭呢？食饭你哪食？下工偌久一届？逐工。3工啊，搁甲拜5。拜一、拜二、拜三，搁拜5。哎。啊是1、2、3。嘿，啊搁有。3顿吗？嘿，啊搁嘿。暗时一顿。啊，中昼搁早起的。但是要人有早来。啊，就其他时间你拢哪食？想办法。这种沐浴车哈，是每个礼拜几到礼拜几？每个礼拜1、2、3，我们4点45从我们中心出发到这边给街友洗澡。啊，原则上就是当天洗完澡最后一个，我就会把沐浴车整个水线收起来。啊，原则上我们这边所有的沐浴乳、内衣裤，还有所谓洗发精之类的一些清洁用品、盥洗用具，大部分都是善心人士所捐献的。那这样子一天哈，这沐浴车可以提供几位街友洗澡？目前夏天大概是10个左右，那再热一点的话，有可能达最多，我们曾经有过一天19个。热水我们用发电机，从这个抽水马达水打上去，对，那瓦斯用热水器，瓦斯。那所以这边你也会提供沐浴乳吗？有沐浴乳、洗发精这些东西。这都是提供的。对。哦。这样好，如果这么多街友在这边轮流洗澡，那目前武汉肺炎疫情这么严峻啊，这个怎么消毒？我们车子回去之后，因为刚刚洗完澡，里面还是湿的。对。那就等隔天中午之前，我们就用酒精，还有漂白水，对，针对里面湿的部分，现在看得到湿的部分，对，还有墙壁。对，屋顶整个做消毒，分洒一次，分洒一次，是。所以，但是，目前这是疫情的阶段，你每天都会做消毒的动作。对。那平常也都有在做了。平常都有。平常我们是正常是1个礼拜1次。其实你看那个天花板就可以看得出来的。啊。那个天花板，因为正常来讲的话，就是会一层。对。它一层很厚的一层灰尘。每天都有清洁啊。对。